5月28号晚，由国务院新闻办公室、国家文物局、四川省人民政府联合主办的“走进三星堆，读懂中华文明”主题活动之“三星堆奇妙夜”活动在四川广汉举行。活动上发布了三星堆遗址最新考古成果，三号祭祀坑内的青铜鼎尊人像惊艳亮相。经过3个多月的发掘，三星堆三号祭祀坑内的青铜鼎尊人像终于在大量象牙之下显露尊容。总高达1.15米的鼎尊人像位于祭祀坑南侧，青铜人奇特的造型，跪姿着绣花短裙，双手插指合拢，头像大眼咧嘴，表情夸张，神态虔诚。人像头顶龙形饰件青铜尊，这件将人与尊组合为一体的大型青铜艺术品在中国与世界均属首次发现。铜尊在中国商代是重要的祭祀礼器，也是铸成美酒的重器，是中华文化中尊敬、尊崇、尊重、尊贵寓意的表达。跪姿顶尊人像将三星堆独特人像造型和尊造型相结合，彰显三星堆与中原商王朝的紧密联系，描绘出三星堆虔诚而神圣的祭祀场景，展现了三星堆独特的信仰世界，堪称中国商代青铜器艺术精品。当日下午，中华文化全球推广三星堆推介会也在四川广汉举行。推介会上公布了三星堆遗址6个祭祀坑的最新发掘进展。截至目前，6个三星堆祭祀坑已提取出土象牙、青铜器、金器、玉石器的重要文物534件及残破文物碎片近2000件。四川省文物考古研究院三星堆考古研究所所长冉红林在接受记者采访时表示，经过初步统计，三星堆遗址祭祀坑共出土了211根象牙。当然这里边是包括了1986年的1号坑和2号坑啊，那个1号坑和2号坑的象牙是大概不到100根，所以说这次呢已经超过了100多根象牙了。那这些象牙呢，从目前的这个情况来看，和这次新发现6个坑的象牙和1986年发掘的1号坑、2号坑的象牙，基本上是一样的。至少这个3号、4号和8号坑的象牙跟这个1号坑和2号坑的象牙是一样的，基本上都是整根的全齿。三星堆遗址发掘现场，四川省文物考古研究院助理馆员、4号坑坑长许丹阳作为95后，受到了媒体的热烈追捧。是在本次的发掘中，我们是老中青三代考古人都参与进来了，有德高望重的老专家们的远程指导和现场指导，也有我们的发掘领队雷老师、冉老师的一直在参与、一直在指导，当然也有我们这些年轻的队员在这个一线进行奋战。所以首先我作为一个90后啊，确切的说是95后，在参与这个发掘还是很有底气的。三星堆博物馆副馆长朱亚荣向记者表示，新出土的文物将会使用数字展出形式向观众呈现，将根据考古发掘的研究进度选择适当时机来展出和展示，让海外观众早日分享到三星堆考古新成果。